上街的时候还有点糊涂，鸟儿在头顶把森林叫醒，甜甜空气让我很舒服，天上太阳已红扑扑，看起来很模糊，远处山坡有几棵小树，去年冬眠前我没记住，青草香香多甜，喝着露水靠着树，抬起头踮脚尖，加快我长大的脚步，吹口哨唱着歌，摇摇晃晃找道路，望脑袋揉眼睛，长大的我还有点小糊涂。伐木工的伪装。小熊熊肯定在睡觉，那么接下来就是我伐木的时间了。叔大，你干啥呀？那只啄木鸟都敲了一个星期了，叫俺咋睡呀？哎呀，你睡你的觉，管那么多干啥嘛？哎呀，真能睡！走走走，咱们一块把啄木鸟赶走。这又不关俺的事。你来了！看，就在那儿。这么高，咋抓呀？哎，啄木鸟是异鸟，咱们就用石头把它赶走得了。光头强，快，他又在砍树。接下来砍哪棵呢？哦，就是你了。哎呦，谁呀？野果。是谁？不要打了，不要打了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熊猫，追！不行不行，还是找个安全的地方躲起来。哎，奇怪，光头强明明是跑到这儿来的。光头强跑得太快了，一转眼就找不着他人了。啊！救命啊！耶！我强哥的喷嚏就是厉害，连书架上的书都掉下来了。特种兵野外伪装技巧，这不是那次十块钱八本吐血清仓大甩卖的时候买的书吗？我好像都没看过。哇塞，原来丛林里的伪装术这么高深莫测，值得好好去研究一下。小熊熊等着瞧好了，让你们看看谁才是丛林之王。熊大，熊大，你再高点呀，熊大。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竟敢无视俺！有了这套装备，我就可以安心砍树了。
熊来了，熊来了！等等，我现在穿了伪装装备呀、啊，害怕他们，就这样躲着就好了。真是自己吓自己。既然这样，那就开始今天的任务吧。哎，熊大，肯定是光头强又来了，那还不快走，保护丛林。哎，熊熊有责。有了这身装扮，看起树来特别自信潇洒。熊二，快点！小熊熊，现在正是凸显我这身装备价值的时候。这么多大树牺牲了，哼，一定要把光头强找出来，好好教育他一下。嗯，原来在那儿。哎，好像没声音了。光头强，熊大，俺来了！救命啊！要逼我出绝招，金蝉脱壳。光头强呢？在那儿！哎呀，又让他跑了！站住！救命啊！站住，光头强！应该就在这儿了。还好我提前准备了另一套方案。可惜，让他给跑了。光头强真是越来越厉害了。算了，回吧。下次不要让俺们逮到你。哼！好痒啊，痒啊，好痒啊，什么东西啊，这么痒，快给我出来。光头强，他在干啥呢？快给我出来。好笑啊，我让你们笑。给我站住。别跑，熊大，熊二，给我站住。小心。小心啊，这种蘑菇会放出可怕的毒气。别跑，给我站住。熊大，熊二，不跑了，那就束手就擒吧。什么东西把我绊倒了？太过分了。油漆好像是我放着的，总之把我绊倒就是不行，走开。隐形了，难道这是伪装的最高境界？熊二，你拿石头扔俺干啥？啥石头呀？还没有呀？还说不是你？你说是不是你？啊？咋就是俺了呀？俺明明在吃东西。哎呦，谁呀？谁呀？谁？咋能乱扔石头呢？啊！出来！究竟在哪儿呢？告诉你啊，赶紧干出来！要不然俺可对你……俺已经忍无可忍了，你要是再不给俺出来，俺就……你先别笑俺，你小心待会儿跟俺一样。俺才不怕你，你看俺已经准备好盾牌了，小石头啥的根本就打不中俺。俺有时候其实挺聪明的哈，熊大。哎呀，咋从后面来了？看俺咋说的。熊二，咱们得赶紧回熊洞去。现在，可是，
哎呀，别可是了，回洞里安全。走了。熊大，你等等俺呀。熊大、熊二，你们跑不了了。回。哎呀，回风儿出去呀！古强，果然是你。过来，风儿，怎么样？被我抓住了吧？你看你们有多笨呐、出去呀！狗熊就是狗熊，你们是斗不过聪明绝顶的我的。光头强，看来地球上再也没有什么能阻止我光头强了。没有你们再捣乱，我就可以安心的砍树了。哦，小鸟，飞过来干嘛？强哥，我可不是树，走开，走开，走开！你这只鸟，给我走开，走开呀，走开呀！哎呀呀呀呀呀呀！对对对，啄光头，啄他的光头！哎呀，我去！光头侠，咋样？你不是爱当树吗？现在就让你当个够！